我实名反对欧洲人装空调。如果让每个欧洲人都吹上空调，过上和中国人一样的日子，那将是地球环保的灾难。因为欧洲每多装一部空调，亚马逊雨林就多冒一股烟。欧洲作为全球环保的灯塔，气候大会的先锋，怎么能在关键时刻开这种历史的倒车？欧洲人啊，当你们装上空调的那一刻，你们难道没听到北极冰川碎裂的声音吗？你们难道没看到南极的企鹅正在失去家园吗？ How dare you！ 热死事小，环保事大啊！再说了，欧洲的古老建筑不仅是欧洲人的财产，也是全人类的财产。我们不允许欧洲人为了一己私利而在上面装满白色空调的行为，这简直是在破坏艺术。我们花钱去欧洲旅游是去看浪漫和文艺的，不是为了看空调的。你们装了空调是凉快了，你让我们还怎么出片儿？还有，你们现在为了自己一时的凉爽，竟然要求安装工人在7、8月份的高温下挂在10几米高的窗外给你们装外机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强迫劳动。你们把个人的舒适建立在底层安装工人的痛苦之上，简直令人耸人听闻，令人发指。我们强烈呼吁 NGO 立刻介入，调查欧洲人压榨安装工人的恶劣行径。还有，你们的空调都是外国产的，你们就不怕空调里安装有木马吗？你们怎么为了凉快连国家安全都不顾了呢？赶紧都拆了！在你们自己研发出符合民主价值观的空调之前，绝不能吹这种可能危害国家安全的冷气。再说了，人类几万年没有空调，不也都繁衍至今了吗？怎么就到了你们这里就非要吹空调了呢？实在不行，你们可以去地铁站看书啊，虽然那里没信号，但是有小偷啊。实在不行，你们可以去塞纳河里游泳啊，虽然里面都是印度人放生的大肠杆菌，但那也代表着印度人的抗热基因啊。或者你们还可以去阿尔卑斯山度假啊，你们不是有3个月的带薪休假吗？为什么不去呢？难道你们不上班就没有工资吗？大不了你们可以去北冰洋生活嘛，把炎热的欧洲让给更耐热的非洲人不就完了吗？所以我向欧洲人发出诚挚的呼吁，请放下空调遥控器，拆掉你们的空调，举报那些装了空调的邻居。你多举报一台空调，南极的企鹅就能多活一只。你们现在所忍受的每一分炎热，都是为了整个地球的未来。你们中暑后的每一次抽搐，都是地球给你们颁发的最高勋章。而那种在空调房里吃着西瓜消耗地球能源的沉重罪孽，就让我们中国人来承担吧。反对欧洲人装空调，人人有责。